有時候愛情就像泡沫，很美麗卻又很脆弱，輕輕一戳它就破。當遇到一段美好的愛情，大家往往都期望這段感情能夠長久久，能夠彼此攜手到白頭。但是愛情常常不如我們意，總是不經意地凋落。其實想要愛情能夠長久，是需要花時間和心思去澆灌的，需要兩個人共同努力，才能夠永保愛情的新鮮，讓愛情持續得更久。兩個人在一起的時間越久，對愛情的考驗就越大，因為這個時候大家不會像剛開始那樣去維護，反而是放鬆下來了。越是放鬆，越容易出現問題。一段感情變壞，其實是有很多徵兆的。如果發現了卻沒有及時做出修補措施，那麼就只會越來越糟糕，最終走到離散那一步。當男女之間出現以下這些徵兆，那麼就要小心了。這是你們感情快要走到頭的跡象。一、彼此之間失去分享欲。每次我外出吃飯，都很喜歡觀察餐廳裏那一對男男女女們，發現大部分男人和女人坐在同一個桌子上，兩個人卻完全沒有任何交流。他們除了剛坐下來的時候溝通一下該點耍菜，點完之後就各玩各的手機，即便是吃飯期間，也很少有交流。不知道的還以為他們是拼着的。這些一看就是彼此之間都沒有任何分享欲，所以不會有什麼交流。或許是彼此太熟了，已經沒什麼好聊了；或許是這種狀態已經持續很久了。失去分享欲是個十分危險的信號，那表示兩個人都沒有對對方交流的望了，心裏又話也懶得和對方說，而是和手機裏的人說。感情好的人是不會不跟對方交流的，一定會有很多說不完的話，而且什麼都可以說，就算只是在說些什麼廢話，都會聊得很開心。沒有分享欲，兩個人在一起就好像是陌生人一樣，彼此之間也會變得越來越陌生，最後變成熟悉的陌生人。二、偷偷改掉手機密碼。感情好的夫妻是不會對對方設防的。手機密碼、銀行卡密碼都不會瞞住對方，而是非常大方的讓對方知道自己的密碼，並且允許對方隨時看自己的手機。一旦你發現對方偷偷改掉密碼，或越你自己改了手機密碼，卻不給對方知道，那表示其中一人開始防備對方了。因為一個人的手機幾乎隱藏住所有的秘密。當一人選擇改密碼，代表他不願意讓對方知道自己的秘密，不管這個秘密是什麼，是有了心動的對象，還是偷偷在外面借了網貸，或者越瞞住對方做了什麼害怕他知道的事情。秘密是什麼已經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改了密碼就等於關閉了心門，不讓對方走進自己的內心，意味住這段感情即將走到盡頭。三、相處的時間變少。感情好的兩個人一定是時刻都想要跟對方黏在一起的，這是可以判斷一段感情好壞的依據。一旦兩個人之間的相處時間變少，跟以前相比，沒的時候或者下班的時候，兩個人在一起的時間越來越少，說明彼此之間的感情已經出現了問題。這不難看出來，肯定是其中一方不願意花時間給另一方，而是把自己的時間花在其他地方，打遊戲、跟朋友喝酒吹牛，或者乾脆躲在公司裝加班等等。很多人感情變差，都是從相處時間變少開始的。剛開始或許還有一個人會為此做出努力，爭取兩個人多點時間相處，後來慢慢的放棄了，然後麻木，最後變得兩個人都不願意和對方相處，寧願去做自己的事情，也不願意和對方待在一起了。到最後就變成有沒有對方陪在身邊都無所謂，
感情自然也就消失無影了。如果你和你的伴侶之間出現以上這些徵兆，那麼可千萬要小心了。這預示住你們之間的感情正在慢慢變糟糕。感情是需要兩個人一起努力經營的，出現了問題就一起努力去解決，這樣才能順利度過你們之間的感情危機，轉危為安。如果放任不管，那麼你們的關係很快就會走向消亡。感情有問題也不要害怕，積極勇敢去面對。兩個人開成功的聊，把內心的想法說出來，只有這樣才能夠找到解決問題的辦法。如果你們能夠順利度過這道關卡，那麼你們的感情也會變得更堅不可摧。